士大夫，党魁就是皇帝。和中国古代的帝王一样，皇帝具有神格，是天子，是神圣的，也是一种类似于政教合一的统治。我们今天看中国的习近平，那就是红太阳，就是神。大家不知道能不能够理解。第五个，中国传统帝国的社会之中，普通人都是两脚羊，不仅被剥夺了自由，没有政治权利，甚至连生命权都可以随时被党和国家随时去剥夺。这就是中华帝国的传统。就像今天的中国普通人自己认为自己是韭菜，这是非常准确的。在拥有权力的帝王和共产党的眼中，中国的人民，中华民族的所有人都是韭菜、炮灰、粮食，是没有作为人的权利的一种生物。而法律呢，是王法，是专门治理老百姓的。党员干部们即使是坐牢，也是在秦城享受着人上人的待遇。只有中国的普通人就像张巡的人肉干一样的，他们是食物。 OK， 这就是中华主义。如果中华主义、中华民族要伟大复兴，按照习近平的这种模式来发展下去的话，会演变为文明的冲突，因为它是和现实的我们这个时代，或者我们今天进化到这个层次的文明是有严重的冲突的。在这种中华主义之下呢，普通人是没有人权的，只有集体，没有个人。在这个大一统的中华文化里面，所有的人都是失去自由的人。然后就是公民的权利丧失，什么参与政治、投票与不投票的权利，社区的地方自治压根就不会有。只有一个国家机器，公民从生到死都是由这个所谓的政府来控制的，而每一个公民没有权利参与这个国家立法的过程，交什么税，收的税用在修建高楼还是送给非洲，中华的人民没有权利也没有资格去干涉，只有义务没有权利。这个法律就是王法，甚至连讨论政治的资格都被剥夺。按照习近平今天说的是不得妄议朝政，不得妄议中央。第五个就非常恐怖了，这种统一和非我族类的宣传造就仇恨，认为全世界都是中华民族、中华主义的敌人。这样的中华主义是一种制造仇恨、培养特权阶层，视普通人民为生产资料和工具人。普通的人没有自由，从言论自由、迁移自由到生命的权利都掌控在国家权贵统治的集团手中。没有政治权利的人民在现代、在古代都是两脚羊和韭菜。这种可怕的社会模式，当它只在朝鲜、古巴、伊朗这样封闭的社会不向外扩张和侵略的时候，当然世界不会惊慌。但中华这种模式不再像邓小平一样韬光养晦，而是向全世界输出，那么自然会带来很严重的文明的冲突。最后我再来说一说这种中华主义源头的问题。它是一种对自然开放的世界和秩序故意的扭曲，并且洋洋得意。我们抬头看看天空，繁星满天，大一统呢却偏偏说天上只有一个伟大光明的月亮。以前我们智商低也看不远不知道，但是现在稍微有点天文常识的人都知道，地球也只是宇宙之中的一颗尘埃，而我们所现在能看到天上的星体都不知道是月亮的几亿倍、几十亿倍、无穷多。事实上，天上星空中是不仅仅只有一个月亮的，而且我们所能够看到的那些微弱发光的小星星，它们并不是如我们以前所知道的那么小。天空中无穷无尽的这些小星星大部分都是恒星，它们不仅比月亮更加光明，而且它们的体积和质量都是月亮的很多很多很多倍。
我们就像看这个天空一样，我们的认知就是这样被大中华主义严重扭曲的，让我们形成狭隘偏离真相的认知逻辑，而且充斥着仇恨，对天上的星星，对我们完全不了解的一切都充满了深深的怨毒。所谓的这种大中华主义，正是对这种现实真相的扭曲的仇恨的甚至是变态的思维方式。好了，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自由发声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